我说有鱼有鱼，今天有鱼，赶紧来钓鱼，给你看看啊。我们最近可能是潮汐的缘故，都钓不到鱼，然后船出去打鱼也打不到，所以市场上鱼都涨得很厉害，我们饭店都快没鱼卖了。不过最近说3月份以后潮汐就改变了，然后就会有鱼上来。我很喜欢吃法餐的一道菜，就是用鱼跟一种奶炖的，可好吃了。然后对着当地那些香蕉啊，他们就炸一下，蘸辣椒吃，可好吃了。以后我们就会在这些石头上，在最远那块石头，我们会搭一个廊桥出去，然后一直搭到那边，再做一个大平台，人可以坐在上面喝酒呀，干什么？我们会搭一个大棚子，一个大平台。这是我们近期的目标。不过这里头一年四季啊，我们中国是4季，这里没有4季，这里只有2季，旱季和雨季。雨季又快来喽，雨季来了真是什么都做不了，只能吃喝玩乐了，哈哈，水太大了，浪大，在涨潮啊。我后面的一个客人脑袋上长了2个瘤嘛，是什么？我偷偷拍一下，吓我一跳，我刚才回头拍到了，不知道是什么，这里长得怪模怪样的人可多了。菠萝，台湾叫凤梨的，我们在这里每天要吃凤梨，要吃香蕉，反正基本上每天水果是一定要吃的。这里水果很便宜，这一个菠萝很大一个，也很甜。我们这里的是没有泡盐水什么，直接切出来就吃的，很甜很甜，很大。我平时切的块小，一口一块，这样省牙嘛，我牙也不好。今天我那厨师，他昨天穿串的时候把手穿破了，然后他切这个呢手就疼，所以他给我切的很大块。刚才一直跟我说 sorry 块太大了，我说好吧没事了。然后他手疼嘛，他给我切的大了。这样一个菠萝，很大的一个菠萝。是相当于人民币5块多一点，5块5毛钱这样子啊，这一个就是很便宜。香蕉也便宜，这里香蕉10块钱买一大堆哦。